太阳花女王刘乔安、刘一涵去年八月因持有毒品安非他命被逮，事后她坦承因染毒导致鼻中隔穿孔，鼻子不但变形塌陷，还差点不能呼吸，让她急求助整形名医李静良。经过近半年，近日刘乔安在脸书上晒近照，不但鼻子形状不太自然，整张脸看起来也差点认不出是她。刘乔安本月十一日在脸书上贴出自拍照向网友求救，他表示请问大家不好意思这么晚打扰了，现在发高烧，骨头从外层肌肉酸酸到骨子里，可是我不知道现在哪家急诊厉害，对病人能稍微温柔一些。仔细一看，刘乔安不仅黑眼圈极深，动过刀的鼻型也显得有点诡异，和之前高挺的鼻型明显有差异，整张脸更让人看不出是昔日的太阳花女王。据悉，先前她不仅从右胸取出肋骨移植到鼻子上，也顺便填充了脸颊、手臂抽脂，还做了 3D 列印填充下巴，共砸了约70万元。